哦。Happy 在叫你呢。用脚教会哦。不能那么大力踢阿尔，轻轻的碰就好。阿尔很乖哦，没有伸指甲哦，不可以伸指甲的阿尔。对吧，弟弟看两扭哎，不可以。你往他背吧，你慢。阿尔好像在跟我求救哎。好了，我帮你移开一点。好，这样弟弟脚踢不到你了。好，那你睡弟弟的床啊。来吃药来。怎么样 ？OK 吗？来，再吃一口。来吃药。可以啊。塞一边呢。等一下有米饼哦。mẹ ấm mà. Nè, ấm. 好棒哦。很会哦。棒哦。拿来。捞出来。捞到，妈妈捞到了，没有浪费。好，吃一小口。药不好吃，我知道了。吃一个口味比较不好吃。零星的小那鸟啊，良药苦口了，看。他最后一口了，真的来。哇，好棒哦！是哟，好赞哦！是哟。好，我们去洗一洗。明天再喝好了，你不喝，你到底要不要喝啦？你脚不要把我踢开啦，要不要喝？你看要推开了，喝啦，不要踢我鸡鸡了。不喝了，不喝睡觉哦。屁 ，Happy。拍照嘞。他在学大人拍照哦。不要。
感冒哦。不舒服了，感冒了，你也流鼻涕哈，哇，感冒啊啦，对不对？感冒原因呢？丢丢丢，丢丢丢，你看你鼻涕流出来啊！还比感冒啊哦，丢丢丢。丢丢丢！哇哇哇哇！你在舔牙齿啊？你牙快要长出来了哦！哇哇哇哇！你可以看一下牙齿，看看牙齿。来，帮爸爸拍照片，摄影师来。拿起来，我知道很重。哦，那你包装要干哎！加油加油！哇，小小摄影师哦，他就要用食指去勾。哇，你要拍直的啊！要睡着了。你又想要吃，你又想吃哦，你要睡觉。刚刚困你了，想要，你饿呢？对啊，你还是要吃啊。吃完再跟你睡觉啊。来，去睡觉，去睡觉。去睡觉，去睡觉哈。就刚刚困你。好的呢，好的呢。妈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去睡觉，去睡觉。不要了，睡觉了啊！妈妈也可以去睡觉了，好了呢，好了，去睡觉了，去睡觉了。他鼻子有红斑。好了啦。好了，睡觉了啊，走吧。好了，他要困了啊！他要困啊！
ไม่ได้晃神了。不要睡觉了。来滚哦。来，这给你，这给你。准备睡觉了。ไม่滚你啊。你ไม่滚ก็ไม่滚。